怡高数码杭州学院路店101号柜台是一个 ThinkPad 专柜。2月22号，薛先生在这里买了一台 ThinkBook 14电脑，付了4600块钱。进了店之后嘛，也是直接跟人家讲我们要这个型号，然后等着拿机器。然后，但付完钱之后，他就开始给我讲，他说你这个系统啊不是太好，会影响我以后续装一些程序。我说这个系统应该没有问题的，电脑它预装的都是正版的。微软系统嘛，它肯定不可能影响我装程序的。一定要说你要么升级系统啊，要么就是给我推荐另外一个型号。薛先生说，他坚持让店员把订的电脑拿来就行了。当时对方说了一些话，让他很不舒服。他说那拿来可以的，到时候有问题你别找我。我说那你这么说了，那我基本的权益都没了，我有问题不，我还不能有问题了。那我说我不要了，我退款。然后他说退款可以，15个工作日内原路返回。然后我老婆她就问了，她说为什么要15工作日？我说他们就是为了恶心一下我们嘛。然后这个时候他们那个销售自己来了一句，他说你可以这么理解，他说你心知肚明就行了。薛先生当时把情况反映给了商场方面，经过协商，店员表示会尽快把钱退给他。薛先生说，过了几天店家没有退钱，他打了电话催促，对方没有正面回应退款时间，他又把情况反映给了12345热线。2月28号，店家告诉他可以退款，但是需要他去一趟店里。是给我老婆去的电话，意思是让我们带着当天的单据过来办退款。那我说当时也没有说要再人再过来一趟才给办退款，不是说的钱直接退回来吗？我说我如果在很远的地方，我打车来回，你给我报销吗？他说不报销啊，你要退你就来。他说不退的话就算随你了。记者陪着薛先生找到了怡高数码杭州学院路店101号柜台，表示想听听专柜的说法。您到3楼了解可以吗？3楼是什么？对，因为我们这不接受采访。请问3楼是什么地方？3楼管理部啊。那我们这边门店不做出解释吗？对，我个人认为啊，推销是他权利，然后那作为消费者有选择买与不买的这个权利。像退款的话，按照正规的话是7天之内。7天之内就能退。对，这也是三包法明就是规定的、啊、那为什么他们这边店里面就会提到一个15工作日？那这有可能他们公司自行的规章制度呢。怡高数码杭州学院路店的工作人员找了101号柜台的负责人了解情况，对方还是不愿接受采访，但表示退款当场就能够办理。是退给消费者现金，那必须要消费者来签字。退现金啊、这个、当时不是这么讲的。那这个我不知道你们双方怎么沟通的，因为这个是微信原路退回。他现在说钱也准备好了，反正你只要签字，他就立马就可以当场退给你。后来薛先生又联系了记者，并发来了几张照片，显示是一沓钱，各种面额的都有。他们拿出了一叠10块、20块，一大叠钱给我，说这4600块钱。我就在那边点钱嘛，然后点了一下，稍微有点出入，然后后来是他们那边的工作人员看不下去了。他说你们不要这样搞了，然后就是那个工作人员转的钱，他们把事情做得太恶心了，就最后还要拿这么叠钱出来恶心你。我说你们真的是给自己给自己抹黑吗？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